此为本人当兵时在单位发生的真实事件，绝非取自网络的故事。当年下完古关特战基地以后，我们配属在南部某个陆航空骑旅的特战单位，因为重新编制原因，单位的营区空间兵舍有限，不能再多一个特战营去进驻，所以我们有四个连另外驻守在高雄某地区未改编制前的营区。后来那个营区在我们那一带成为多个陆军单位驻守的营区，然后其中一个连必须去陆航基地进驻。每年下完基地都必须有一个连队轮流去固守那个单位的卫哨勤务跟公差。那个营区很大，除了机坪是走路上下哨之外，其余的油库跟弹药哨都必须骑着单车去上下哨。这件事情发生在我上述当中的那个基地营区，当时的我们为了这个基地的卫哨勤务搞得身心都十分疲惫。那时候适逢退伍的学长很多，学长们大退潮时，那勤务更是比平常重上好几倍，每天都要站三班哨。再加上我们空特特战兵还必须负责那个营区所有的公差，勤务有时会更换据点站哨。当时我们已经换了防守的勤务，卫哨据点从基坪调到了油库哨。油库跟弹药哨之间的距离很近，就隔壁邻居那样而已。因为那据点是基地营区的后方，所以上哨都必须骑着单车。基地的营区实在很大，在基坪有个地方可以让我们走小路超捷径。虽然这条小路是禁止走的，但在塔台值班的人都会看见空特伞兵的弟兄偷偷快速超捷径通过，尤其是半夜时分，一定都偷偷的切西瓜抄近路，为了能快速上下哨，不然真的是绕一大圈。以前我们连白天也偷偷抄近路上哨，但后来我们连长去开会时被督导，之后我们才乖乖听话，不再抄近路上哨。这件事情发生在我同乡不同村的同梯身上。多年后的一次中秋节，他来我家做客烤肉时，我问他，他才跟我证实那是真的，绝对没有骗人。他说他现在想起来还是感到毛骨悚然，他的回答也让我解开心中多年来的疑问。经过我这么一问，他也才娓娓道出他当年所遇见的事情。当兵的时候，学长总会说一些话来教训学弟，故意吓吓学弟，无非就是希望学弟在晚上站哨时要多注意，然后顺便教一些站哨时该注意的地方。但是学长却常常说一句话，学弟晚上站哨的时候不要睡着耶，千万不要打瞌睡哦，不然到时候那个没有头的查哨官会来查哨哦。当时还是菜鸟的我们心中半信半疑的，因为有的查哨官的确会吓人，故意走那些不知名的路径来突击，看你有没有认真站哨。那是个夏天的凌晨夜晚，那个据点的油库有两个人一起站，一个是我同梯，一个是别连来支援我们连上的学弟。准备要上哨的同梯问了上一批的站哨卫兵，查哨官来查过了吗？准备下哨的学弟说，学长又来查过了。好吧，装备交接给我们，你们赶快去休息吧。夏天的夜晚很闷热，上哨的时间也不是很好，站的是艰苦时段。同梯眼睛正想小眯的时候，他看见远远的地方出现一辆脚踏车。他心里想，上一班不是说查哨官在十几分钟前已经来查过了吗？怎么现在又来查一遍啊？
当铜梯正在响的同时，查哨官的脚踏车缓缓地驶过他们前面100公尺处，然后越来越近，越来越近。站住！口令谁？去哪里？做什么？照规定，三问三答后，只见骑着脚踏车、穿着整齐服装的查哨官，很正确地回答了当晚的口令，没有任何错误。于是，铜梯拿起圆珠笔跟哨布，准备给查哨官在哨布上签名。然后，铜梯跟一起站哨的学弟打开手电筒，齐声对着查哨官喊：“查哨官好！”怕麻烦，铜梯跟学弟并未开启探照灯，只拿起手电筒往哨布内页照明，好让查哨官能签名。辛苦了，谢谢查哨官。之后，穿着整齐迷彩的查哨官就绕了回去，绕回他刚刚骑的大马路上。就在铜梯跟学弟不以为意的时候，铜梯赫然发现，当迎去围墙外边的街灯照在查哨官身上的时候，衣领被微微的风吹起而翻飞着。但此时定眼一看，不会吧，怎么看不到查哨官的头？于是铜梯眨眨眼睛，想确定自己是否眼花。他脑袋此刻早已吓得水意都没了。我铜梯他的体能一直都很好，跑步很快，于是他一个箭步飞快地去追那位骑着脚踏车的查哨官。他只想看清楚自己是不是看错，并确认对方身份，免得被督导成伪造失职。以他跟查哨官的距离，其实他可以轻易追到查哨官，但是只见那位骑着脚踏车的查哨官诡异到我铜梯竟然怎么跑都追不上。一般来说早已追上那位查哨官，结果那位查哨官就在他眼前那条油库大马路漆黑镜头中慢慢的消失不见。我铜梯跟学弟相互对看，彼此似乎有了默契，他们立刻拔腿直奔东北哨的祭品，然后抓着直升机的起落架狂冒着冷汗。铜梯跟学弟整个被吓坏了。时间过得很漫长，下一班哨终于来介绍了，是大我四梯的学长。当下学长觉得奇怪，油库的卫兵呢？怎么不见人影？后来我铜梯跟学弟在听到学长和代哨士官的呼唤后，他们才从祭品哨跑回油库换哨。啊，你们是怎样啦、一个狂冒冷汗，一个一脸惊恐的样子，啊，你是看得鬼哟？学长用开玩笑的口吻询问。之后铜梯跟学长说了不久前发生的事情。听完后，学长交代说这件事不要跟其他人说，不然这个据点没有人敢站哨，我们知道就好了。后来我铜梯拿起手电筒，缓缓地走到哨布摆放处，把查哨的前哨布拿起来。当他翻开那位查哨官签名的那一页，结果答案是空白的。听铜梯讲完后，我就问他：“你确定查哨官有签名吗？”“有啦，我非常确定，100%确定。”这件事后来对我们来说，无头查哨官不再只是学长吓唬我们底下学弟的伎俩之一，而是真实发生在那年我们当大头兵的岁月里。